我是台中市沙鹿区声波图书馆陈习东。我的小孩91年出生，他是跟我们这个图书馆的这个阅读起步走是一路走来一起陪伴的。其实我是在民国91年看到《天下》杂志的一个教育专刊，那一期是以阅读为主题，那其中有一则报道就是在讲英国的 Bookstar 的这个零碎阅读运动，那当时他们那个记者翻译成图书起跑线，叫图书起跑线，那是后来我们这个运动引进了之后才把它改成阅读起步走。那我们那个时候，因为我那时候刚好是我的小孩出生，所以对那则报道特别有感觉啊，所以我就尝试把这个 Bookstar 这个概念呢、放在我们一个空间营运改善计划的一个小议题里面啊。刚好我们那时候台中县文化局局长也想要来推这个 Bookstar 这个运动，在我们台中县来推展，所以我们这个活动就是这样子一拍即合。在民国92年，我们就开始试办。那92年那一年，我们就是到台北开了一个记者会，当时听众最多的就是我们信义基金会，啊，所以我才知道说，其实这个活动，在我们台湾其实信义已经早就知道有这样的一个运动，只是说他还找不到配合单位可以一起来做。啊，所以他也蛮讶异说我们台中沙鹿这样一个小镇竟然率先把它就是让它星星之火把它点燃了这样子。在民国92年我们就开始试办，随机抓取了50个受赠的对象，我们在送完之后就募集了大概有20几位的志工，然后来负责这50个对象，就邀请他们到图书馆来做亲子共读。那我们当时遇到了最大的挫折，就是这些志工的热情一直被消磨掉，就是这50个对象，就是怎么讲都讲不来，那个挫折感很大。所以我们在第二年，我们就不管这50个对象了，我们就开始广泛的招募这些新手父母，当作我们的那个亲子共读的对象。只要你有兴趣，有这个心，都可以来参加我们这个读书会。因为那时候算是一个拓荒期，大家都还没有人在做这个零碎阅读的运动。所以，与其说证书，不如说我们在推这样的一个观念，让一出生就有家长跟书跟孩子一起做一个连结，不是只有喂奶，不是只有睡觉，还有阅读这件事情。最感动的就是说，这些志工来来去去10多年，唯一留下来的就是我们有一位志工老师翁秀如老师。那到现在还在帮我们 handle 住这个读书会，然后这些家长也都很热情在参与这样的一个活动，大家互相给能量，这样一持续下来。有请林福老师来这边演讲，他那一次来啊，看到一个穿背心的就吊嘎癌，他两边都刺青啊，抱个小孩来领书，他就觉得很感动。这种人闹柯林来图书馆，然后他就因为这个阅读运动，他来了。自己来了之后，领了书回去，到底怎么样了？其实我们也没办法去追踪去看到，我们也只是祝福了。这个爸爸真的有陪这个孩子继续做亲子共读。很多人在第一次碰到这样的活动的时候，他们都就是一脸很讶异，真的吗？小孩子看得懂书吗？我就跟他们讲说，其实你在逗他的时候，他就是一种刺激了。
跟阅读是一样的，越刺激他，他的活动力就越强。带孩子来做在图书馆，或者是说在家里哦，任何时间地点都可以做亲子共读。但是在当他到了图书馆，就是这个学龄前，他这个童年的印象会跟图书馆有相当密切的连结哦，以后他都会喜欢图书馆，喜欢阅读，就是把阅读当成一个习惯。所以这其实是对一个新手父母来讲，给孩子最棒的一个礼物。来吧。